外口搁咧落雨，穿雨满地草泥啊，咧靠虫啊，惊讲愈来雨愈大，靠偌多算偌多。涨都还是有继续啊，也没办法说全部收完了，收完你也有地方储存啊，不然会担心啊。再来嘛，惊到黑落里，它整个倒伏啦，整个倒下。倒伏以后，你隔天出晒太阳没有？一晒，它可能就会有软土。做田人实在真无奈，就是惊讲虫啊会搁互水淹去，所以讲口起来送入去仓库，仓库嘛堆袂落，唔知要安怎较好。宜兰三省的虫啊，顶站就欠水通害，计销1公斤255块，即摆搁撞到风台，可能会搁起。昨开始大家就开始去做这准备吼，大家拢讲风台嘛来，虫啊的损害是上严重的，这虫啊少有风就害了。另外，东山乡的文旦已经适来当采收了，赶紧采收。那其他无法度收的，嘛是惊讲去风吹害去，就规个用网啊先甲包起来，安尼较保险。伊网啊滑掉了哦，震动比较不会那么大哦，它落果率会比较少。但是台东比南乡离个大桥边就无遮好运，只有3分外地种700外丛的金蕉，风台吹一暗，拢倒了。规园的金蕉总拗长，为了倒伫涂骹，嘛为了金蕉真大月落骨力的水沟啊，今年要收嘛无半丛啊！一个风台来，金蕉总互天公伯啊款去。民视新闻综合报道。台湾上好看的台语新闻 ，MOD 请收看民视新闻台。